人生的动荡和起伏，看天上云舒云卷，看庭前花开花落，怎么把问题推得敏感一点，你跟得上这个时代，现在内心是达到了真正的安顿状态了吗？本节目由不分昼夜无论远近 OPPO Find X6 系列独家冠名播出。能在上面看到那个人数，现在你看就是有1000多人啊。对，他会，他这好像有点滞后哈，不是随时。对对对，他是滞后的，滞后几秒，滞后大概有10秒，5到10秒之间应该。10秒，十秒是吧？就是人物一定要调的吧？对对对，对，有人说你还急死我了，这网友还是留言了，对对。好，各位好，看看我们的声音是不是。能够听清楚，我不知道我的声音怎么样，我看看啊，好，这样可能好一点。我在听得见吗？对对对，还有刘永好老师的声音，刘总超级帅，一定是你的员工。真的吗？对，我估计是你的员工。其实我比你帅不了多少一点。你肯定比我帅多了，年轻时候年轻时候比较帅。帅一点点啊。对，现在刘总买了换新啊，很好看，是你的换新很好看啊。对，那就是刘总编出来的故事啊，大家不要太相信啊。你怎么知道我是编的呢？现在已经20000人在上面了。对，我们现在再稍微等几分钟，等人更多一点。各位大家好啊，我问一下，就是说知道刘永好的，就说如果原来就听说过，都是对他的这个人生事迹比较熟悉的，可以打个一，我看看有多少人知道刘永好。人数上的好快，现在40000人在上面了啊。对，你看大家都喊我老头好，不喊你老头好，喊我老头好都是指我，不是指你。你看，人家叫你老头好，是对你的尊敬，因为你年龄大一点，老一点。对，你看我年龄没那么大，所以说大家知道这个刘总多少岁吗？这个年轻的心态比年龄要重要太多了。其实我想比你小不了多少。我估计对比我小个20岁，不，只有10几岁。因为你也没人叫我老头啊。我来看看用过这个咱们新希望的产品的，包括新希望下面的各个子品牌产品的，这个大家看看有多少，打个2啊，我估计是不少人都用的。希望饲料吃一斤长一斤，大家还记得你的。哎呦，这是古代的时候的、对，我也吃了你不少饲料，我怎么不长呢？哎，就是你有点问题啊。那么要批评我们啊，就是对生态贡献不够啊，吃了以后不长肉。人吃了不管用。你还不少人都用过、哎，也有人叫你刘首富啊，我从来没听说过你当过首富，你怎么也会变成刘首富呢？我也不知道啊，哪一年当过首富呢？你好像没当过，我记得是吧？古代吧，对，古代。但是实时代的你可能。真的从实力来说，可以称为这个中国排在前面的这个真正的优秀企业家了。好，现在我们已经有120000人过来过了啊，还要你谈谈今年的猪价走势啊。等会你记住了，这个也是要谈的。我们四川的牛人刘老板对四川的农业贡献很大，太厉害了啊。刘总，公司亏损了，为什么还这么开心？我怎么没听说你公司亏损了呀？哎，我公司有亏损的，有赚钱的吗？有亏损的，有赚钱的。对，不过呢，我养猪的公司去年确实亏了。对，啊，养猪的还真亏了，亏了一年，亏了一年还是两年？亏了两年，去年前年亏了2年了。啊、因为我20年去采访你的时候，你还赚钱的。看来对，看来养殖也是一个风险还是比较高的行业，周期波动特别大，周期波动比较有，但是你的坚守，对不对？坚守特别重要，对啊，坚守才能等来好日子。是啊，对，比如说如果今年养鸡了，大家都亏了；如果你大家就不养鸡了，结果明年你一个人养鸡了，就赚钱了，是这个意思吧？那你不能剥夺别人的权利啊！谁都不养鸡，只有你养鸡，那肯定赚钱。他有的人是不对的。哎，我们小时候农业就是这样的，比如说今年种了一茬这个农作物，大家都很赚钱，结果明年呢，所有的地都种上了那个农作物，结果呢，这个农作物的这个价格呢就迅速的下降，结果呢大家就亏钱了。于是呢，到第3年，很多人就不种了。那个坚持种的结果又赚钱了。你看那个敏洪老师，就是老师考虑就是到位哈，很短的时间就发现了猪周期就是这样的。猪周期也这样的，对吧？对吧？我觉得人生周期也是这样的，就是
在好的时候你当然坚守比较容易，但是在不好的时候你坚守其实更加的可贵，对不对？是的，是的，嗯，有道理。嗯，对，说你新希望造的房子实在是不错，嗯，这个很好啊。那我们现在就正式开始了，已经是23万人了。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我请来的嘉宾呢是新希望这个集团的创始人，我的大哥，他希望我叫他小弟，因为他说他比我小啊。不是我说的比你小，让我们的粉丝让他们说，因为他对你更亲近一点，所以说人家判断更准确。对，好吧，就是我的大哥这个刘永好老师，那么来到我们的这个直播间，来和大家一起进行沟通，讲一讲中国的创业，讲一讲中国的农业，讲一讲我们这个后续民营企业的这个发展。那么本节目呢是由 OPPO 冠名播出，就是 OPPO 的手机呢也放在我们这个平台上面，后面有 OPPO 的标志，感谢 OPPO 为本节目提供这样的这个赞助和支持，谢谢大家。这个你看，我们还是有网友对我好的，说我看上去比你还是要年轻一点的。那你本来比我大不了多少嘛。但是刘永好老师啊，实际上这个心态上真的是比我还要年轻。好，那我们俩呢就我们聊我们的天，你们留你们的言啊。如果我们看一眼你的留言，如果我们能回答你的问题，我们就回答。但是我们更多的会关注于聊天啊。好，那么在很多人的印象中间啊，你是个农民，是啊，但是呢，你并没有真正在农村，除了插队那几年以外，在农村待过。但为什么会对农业这么如此的钟情？我出生在农村的，嗯，因为我母亲在一个农村的小学当老师，我就出生在农村，嗯，这是第一个，嗯，第二，我16岁的时候呢，我下乡当知青。也在农村，在我离我出生的地方不远。嗯啊，这也是在农村。嗯，第三呢，我在农村干农活，当知青，干了4年0.9个月。嗯，所以说4年多的农业啊，学农、做农、干农。嗯，然后呢，创业我大概今年41年了。嗯，40年一直做农。对，那么做了出生农，出生在农村啊，长大在农村。然后呢，做农活又做40多年，当然人家说我是农人，很多人都说我是老农人。这个毫无疑问，你为中国的农业发展这个做出了这个巨大的贡献啊。但是我问你一个问题啊，我记得你81年还是79年创业的时候，当时就已经创业了，做了一个音响公司，是啊，对吧？那我们假设一下，如果当初你这个音响公司做成功了，你还会跟农业有关系吗？我觉得可能就没关系了，是不是？啊，可能。那个时候因为我们其实是无线电爱好者，几个兄弟呢都是。就你几个兄弟好像都是。啊、弄矿石收音机、二极管收音机、半导体收音机，最后安装电视啊，我们是还自己造出过电视。新津县呢，我们第一家私人拥有电视机的就是我们了。是你们自己装出来的。自己装的。而那个时候还没晶体管，用的是什么呢？是电子管。嗯。就是说那么大的一个电子管。嗯。32个电子管。那个显像管没有、那么长的那个示波器、示波管、哎，一晃一晃的，但是有人头了啊，不得了，很多人都到我们这儿看。那么我们是无线电爱好者，所以说我们创业的时候，我们就说发挥我们的优势，做音响吧。差一个问题，刚才网友说你真的好年轻，怎么保养的？你先回答网友这个问题吧。啊、怎么保养的？我觉得，一个心态好。就是说不做亏心事。不做亏心事，就少，叫反对者，或少竞争对手，或者少人家恨你。我没有人恨我，所以说我觉得我睡觉睡得特别好。第二，我吃饭也吃得很好。那个我吃饭比别人要多，吃肉喝酒抽烟什么的嘛。不好意思，我不会抽烟，不会喝酒，也不会打麻将，也不会打牌。就人家说你一定是个250。就通常说，据说你连茶都不喝，因为茶也能对身体产生影响，是吗？我不反对喝茶，其实别人给我倒茶我也喝，但是我真正我自己喝，我一定喝白开水。那像我这样的，就是，要靠喝茶来保持这个精力旺盛的，那怎么办呢？
你是怎么样不喝茶就能保证精力旺盛？那不一样，你跟我不一样，我是农民出身，你是知识分子，我也是农民出身啊，不一样啊。18岁之前我连汽车都没见过，真的，对啊。哦呦，那我18岁的时候坐过汽车的，对对，那是你是表面是做农业，但实际上你是出生在城市里的吧？我20多岁的时候我就买了第一辆摩托车，说是中国最早的一个私人汽车啊，真的，那叫拉达车啊，拉达我见过的啊，那个我还记得21800。那个时候我到北大来上大学的时候，北京的马路上是跑拉达车的，对，苏联的，那个时候一个轿车不得了，对对对，哇，那个时候觉得那肯定是一大群姑娘跟在你后面跑吧，比这还早呢，比这还早啊。那么我在农村当知青的时候，我父亲呢被打成叛徒特务走之派，工资被扣了好大一截，我们哎呦穷得不得了，饿得不得了，经常吃不饱饭流酸水，后边调查清楚了，我父亲不是叛徒，也不是特务，也不是走之派，平反了，哎，就补了工资，哎呦，补了工资那就不得了了，我买了一个相机，就是你父亲还是个地下党啊，对，还买了一个这个自行车，那个自行车凤凰牌的，8圈的，但坐垫升得很高，穿个绿色的背心，戴个军帽，穿个短裤，在路上，哎呦，半条街的女孩都在看，哎呦，那问你一个八卦问题，你在跟李薇大嫂，这个我叫大嫂可以吧？没问题。对，叫李薇大嫂正式谈恋爱之前，你谈过多少次恋爱？你这个十几岁就挂着相机在马路上到处乱窜。其实想法挺多，考虑很多啊，就是暗恋的也不少，结果呢是人家暗恋你还是你暗恋人家？或许是都有吧，都有啊，都有吧，我暗恋的也不少，结果话都没给别人说过，人家暗恋我的后边我才听说谁谁谁暗恋过我，谁谁谁怎么样过，谁谁谁说了什么东西我不懂，比较傻，比较笨，对，我跟你从认识你以后到现在也快20年时光了啊，我一直觉得你特别的开心，其实你的压力也不小，比如说养猪一不小心一年就亏进去几十个亿，但是还能坚守啊，就说但是在这段时间，就是说前面一两年你这个亏损的时候，我们在一起开会啊吃饭啊聊天啊，你依然是这么笑嘻嘻的，一点都感觉不到你有压力。你这种心态是从小，就是从你开始创业的时候就有的，还是后来慢慢历练出来的？我觉得这可能是，可能小时候呢比较苦呀。我家啊，在我父亲一个人工资养了7口人，我兄妹5个啊，那么经济很困难，所以说我小时候差不多20岁以前没有穿过一个，没穿鞋。穿的都是自己订的这个草鞋啊，这个什么帮帮鞋啊，这些啊，所以说我的衣服呢都是我哥啊他们穿了以后不能再穿的给我了，就是这样的，叫做代代相传的，所以说吃不饱是最根本的问题，那个时候确实很难，但是呢现在过去了，现在怎么比都比以前好很多了，所以说我特别开心，就说其实当时你穿烂鞋的时候也很开心啊，那感觉是吧？那个没办法的开心。就是你15岁穿的烂鞋就跑到北京来见毛主席了。对，那年当红卫兵嘛，到北京见毛主席。你要说见毛主席，那么要庄重一点，要尊敬啊的领袖啊。我好不容易我就买了一双这个军队的解放鞋。但是是废品店买的。换句话说已经坏了。已经烂了。我把它补好了。补好了，结果训练的时候呢，不知谁踩了我一脚，后那个鞋跟跟鞋底完全分开了，根本就没办法穿了，我气得不得了。后边我就想总得一个办法，后边我发现这个我住在清华大学的，清华大学医务室，那么对红卫兵很认同，就说我们可以去要绷带拿药品，我就说我这脚扭了啊、我要绷带。结果呢给我这个3卷哈、我就把绷带跟脚跟鞋跟鞋和鞋底儿啊、拴在一块儿，就秒变八路军。对，所以说我们哎见到领袖没有，我们出发的时候是早上，我记得是4点过钟，4点过钟呢，我们的这个同学们都说啊，你怎么是你要新四军了、你啊，我说新四军的上面员也要见毛主席。见到没有？见到了。哎，像见这样的一个事件对你后来的人生产生过影响吗？哎，我觉得很了不起啊，我们虽然说我们在公路边上，
毛主席和中央领导的车在轿车上慢慢的驶过，他们的招手，哎呦，所有人都热泪盈眶，都在毛主席万岁，拿着个毛主席语录啊，带了个大红搭着这个毛主席的像章，哎，这个经历特别深，就是对你后来人生产生了怎样的积极影响？因为我觉得人啊，其实常常需要某种鼓励的，一个是内在的鼓励，一个是外在的鼓励。那内在的鼓励，我觉得你好像你的个性中天生就有一种乐观精神，一种积极向上的精神，一种吃苦吃的再多也不害怕，甚至苦中作乐的这样一种精神，是从你刚才描述的事例开始了。但是呢，你一定在成长过程中呢，也有很多外在的推动力，比如说你这个吃苦精神总是被你父母打压，或者是被你大哥打压，被老师训斥，那最后你慢慢这个也就没有了。在你的成长过程中间，如果列出三个最大的推动力，让你最后就是勇敢的从少年走向青年，最后还能走向创业，你觉得这三个推动力是哪三个推动力？我觉得当年到北京见毛主席，这是一个大事儿，特大的事儿，为什么大事儿呢？第一，我可以穿鞋了，尽管后边变成了绷带鞋，第二，我妈给我做了一条裤子。那么这几年我从来没穿过新裤子，那个时候发布票，那么一人一年三尺，要六尺半才够做一条裤子，那么我是两个多人的两个人的还要多一点的布票做了新裤子在这儿。第三，我穿了一个呢子衣服，你就看着我说就行了，没必要看呢子衣服。而呢子衣服的话呢，这是我父亲穿了留给我个大哥，大哥穿了二哥，二哥穿了三哥，最后是轮到我的。尽管你翻了一遍又翻了一遍了，但是毕竟是英国的进口呢料，我上面三个哥哥，下面一个妹妹，对，对对，我觉得我很威风啊。那穿了衣服以后到北京一看，虽然说这个天气很冷的那个时候，那么由于我的鞋坏了，我打赤脚在王府井大街上去看，那大爷问，哎，小朋友哪里的？我说四川的。他说你们四川都打赤脚吗？我说是的。对，好，那就是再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说在你的人生中间，如果你遇到过不去的困难的话，你是什么心态？因为在你的创业过程中，其实好几次遇到过不去的这个困难，比如说孵小鸡卖小鸡被人骗了，全家最后就把所有的家财砸进去了都不够这样的情况，那也包括你后来创业的时候肯定遇到过困难，就是说当你遇到一种困境的时候，你是一种什么样的心态？困境总是有的，每个人都会有。其实我觉得以后呢，我遇到过好几次好几个大的困境，但是我觉得总会过去的，不管怎么样一定会过去的，困境总会过去的，记住这点，不管怎么样都会过去就实在不行，我躺平等着，他也会过去。躺平也是又过去，对也是一个方法，是吧？那个时候我们想过嘛，解决办法最简单的跳岷江，一了百了也过去。躺平不管他了，跑新疆也过去。最后呢，我们选择了一个我们用最大的努力挽回损失，我们把它卖出去，也是一种选择。我觉得那次选择，我们选择对了，我们选择拼下去，用最大的努力。经过十几天，我们几个兄弟每个人都瘦了十几斤，但是呢我们还清了账。这个是挺了不起的。对对对对。那个那现在有好多年轻人啊，也遇到生活中很多各种各样的这个困难和困境。不管是外部环境还是内部环境现在比我们当初创业其实也不见得容易，更加容易，尽管中国整体上变得经济更发达生活水平相对更加富有一点。那你面对现在年轻人的这样的一个，因为你跟你女儿打交道也算是跟年轻人打交道啊，那你对整个社会上这样的这些年轻人的他们所面临的当今的这个这样的一个局面，你对他们有一些什么样的建议吗？其实今天的年轻人给我当年的年轻人比，我们都是年轻人，都生活在中国，但是时代不一样了。当年的话整个这个国家经济很差，很多人吃不饱饭，不是我一个。所以说我跟大家比差不多。差不多。今天呢这个经济发展呢，现在吃不上饭的人，吃不饱饭的人少了。但是呢确实还是有差距的。有的人开很好的车，有的人做很好的房，有的人收入更高，这是有差距的。其实我觉得有一个叫做基本的心态。那么我去努力，我去做。那么能够往好方向做总是好的，或许我们就做得更好的
我觉得这点一个心态我觉得很好，所以说我觉得我基本上没有什么抱怨，从来不抱怨，你抱怨跟谁抱怨呢？抱怨没用的，对对对啊，而且呢我自己认真去争取把它做好啊，能够解决困难和问题，往往就前行了一步。也就是说当一个人遇到困境的时候，不要陷在困境里面，是吧？就是困境它在就让它在了，对，但是呢在困境中间你要去寻找努力的方向和出路，对，并且呢往那个方向去走，慢慢慢慢也许困境就给你甩到后面去了，对， 是这样的一种感觉。是的，是的，是吧？因为前两天有人在采访我说，于老师你面对失败怎么看，我说在我心中其实就没有失败，因为每一个失败它可能都是你下一次人生弹跳的这个弹跳板，只要是我非常赞成你这个观点啊。什么才叫失败？比方说几年前呢有一个美刘董啊，你有过焦虑吗？我说我为什么要焦虑呢？他说你看看面临了这样那样的困难，又是猪瘟，又是疫情，又是叫做猪周期亏损，对对对，那么你焦虑吗？我说为什么要焦虑呢？你要焦虑还是这个样，不能因为你焦虑疫情就没有了吧？是的，不能因为你焦虑那么你就赚钱了吧？不可能的，对啊，所以说这个事儿我们焦虑一点用都没有，而反过来我不焦虑，我积极去考虑，积极去应对，我觉得更有价值，而且通过这积极的去应对去考虑，有可能就找到解决的办法，我们的这个事情就做得更好一些。我这个事儿本来就在这儿，你焦虑也好不焦虑也好，这总是存在的，而我不焦虑更理性，对，可能会更好。就是焦虑无措是解决不了问题的，对，但是你面对你遇到的困难，你更加理性的更加长远的去思考，对，这个布局发展方向是等待还是进一步努力，其实比那个焦虑更加重要。那当然，我赞成你的观点。对，好，这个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我稍微做一个阶段性总结啊。这个在我这儿跟我对谈的呢是这个刘永好啊，新希望集团的创始人啊。那本节目呢是由 OPPO 这个手机冠名播出啊，请大家关注一下 OPPO 手机。那个刚才我跟刘永好呢，刘永好是我兄长啊，也是我老大哥，尽管他这个一直说比我更年轻，但是呢实际上他的心理年龄真的是比我年轻很多。那在我认识这个刘永好的这个近20年的这个过程中呢，他有人生的有一种态度，包括做事业的一种态度让我印象最深刻，他就是一直比较的乐观。当然这个乐观他不是说没有依据的乐观，就是穷了的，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他遇到困难遇到困境的时候他不是去选择焦虑，不是去选择抓狂，而是去选择就是想好解决问题的方法，并且呢给自己足够的耐心和时间来把问题解决掉。那刚才我们也问到了，刚才有网友说这个刘总看上去还真的好年轻啊，我也帮着网友问了他一下，为什么会显得这么年轻，这么的这个欢乐，身体也确实很好，就是大家根本就看不出来和他的年龄相符的这样的，有的人会觉得到这个年龄了这个是不是会老态龙钟，当然完全不可能，他看上去像一个真正的年轻人一样。那他也说了三点，第一个呢保持一个良好的心态，其实我们刚才讲到他遇到就比如说新希望也好他个人也好遇到困难的时候的那种积极乐观的这样的一种心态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第二个呢是不做亏心事，我觉得这件事情呢特别了不起的，这个因为其实一个人呢做事情可以犯错其实也可以做你后悔的事情，因为人无完人这个金无赤金，所以当一个人就是犯错也好或者说是这个做了后悔的事情也好，其实这个无可厚非，但是呢你做的事情原则上就是确实不应该破做人的底线，是吧？有句古话叫做不做亏心事，不怕鬼叫门，也就是当你不做亏心事的，你做任何事情都会心情坦荡，这种心情坦荡反映在你的个人上面，你就没有内心的这种阴暗，也没有内心让自己就是夜不能寐的那种焦虑，
所以这是第二个，就是第三个呢，这个就是正常的吃好喝好睡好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是吧，这个你肯定从来没有吃过安眠药，我怀疑，对吧？我一次都没吃过，一次半片都没吃过，半片都没吃过，这个特别了不起啊！我要是有一段时间不吃安眠药，我就能坐24个小时，一分钟都睡不着。但是呢，这个就是吃好喝好睡好呢，并不意味着大吃大喝。比如说永好兄他这个基本不喝酒，也从来不抽烟，难得喝点茶。所以他实际上保持了一个身体的健康的循环和平和，这个真的是特别特别的重要。所以大家在他身上可以学到的这种心态好，是吧？不做亏心事，这个对餐饮健康的这种餐饮，那么适当的体育锻炼肯定还是有的，是吧？对对，你不像王石那样天天要去爬山展示自己的肌肉力量，但是你每天是有一定的体育锻炼的，对不对？我现在走路大概每天10000步啊，我基本都做到了，能走到10000步，基本做到了，膝盖也不疼，膝盖基本不疼啊。那么另外呢，有时候游泳啊，还游泳，做一些这样的事。对对对，我觉得现在养成习惯以后，觉得不走路，觉得不舒服。对对对对，一定要走路，走路让整个身心放松下来啊！对对对，我觉得这样走走路啊，适合我这个年龄的人锻炼，我觉得是好的。好，刚才讲到了这个心态问题啊，我们就回到刚才那个话题。就我刚才已经问你一个问题了，你最初做的其实不是农业创业，你最初做的呢是这个做音响，后来做电视机。本来想做成这样一家公司的，后来为什么这个？因为你们四个兄弟对这个电器方面，其实是非常熟悉的。是，对。那为什么后来这个公司就没做下去了？我们想过，并且我们的产品做出来了，做成音响，并且呢，我们我帮了我们的农民，帮了我们学校的老师同学装了好几台，大家都特别喜欢，我们算了一下，按照那样做的话呢，效益是挺好的，最后呢。因为没钱嘛，我们跟生产队长讲，队长特别高兴，把生产队的一个库房腾了一半给我们，找了几个年轻人跟着我们的学啊，我们产品做出来了。后边大队长知道了，他说永好啊，他说这个事儿比较大，他说你们跟生产队一块儿做这个事儿得请示下领导啊，我请示谁啊，他说到公社找公社书记，我们用个架子车啊，一边走一边放。把这个音响放到了这个公社书记这儿，公社书记不知道怎么回事，外边那么热闹，一开门，你们干什么呢？我们说这个音响干什么呢？就说我们要做，谁做啊？生产队我做，生产队怎么做啊？生产队给我们私人做。他听到这句话以后，大概有几分钟没说话，定在这儿，最后一拍腿，集体经济哪能跟私人做？这不是走资本主义道路吗？坚决不行。被枪毙了啊！这是79年，是因为这个。假如也就当时中国民营经济的土壤还没有起来，当时可能比年光酒还要早，这个事情很早很早，是吧？对 对。年光酒当时卖瓜子，好像到了80年左右吧，对，是吧？你那个好像还在79年，对，79年底的时候。对，结果这一次这个做生意就被枪毙掉了、那当然不敢做了。对对对。那其实我发现在你身上就是从更年轻的时候就体现了脑子非常的灵活，也就是说做经营的脑子非常灵活。当然你农活在上山下乡的时候这个干活干农活干得不错，但是更多的是有另外一件事情让你在老百姓心目中间奠定了一个非常高的威望，就是当时这个你看到农村这个大家就是到了包括到小镇大家都喜欢吃爆米花，哎，你就想起来说让生产队去买一台爆米花的机器，你出去推着爆米花的机器到处去放爆米花来赚钱，那这个其实也是一种经营。那一般的农民他是不可能想出来我去做这个生意的，是那个时候怎么就你能够想起来用这个方法是能够让农民更加的增收啊？这是比较早的时候，我大概是17岁、18岁的时候，就很年轻，很年轻。18岁的时候，我们在生产队呢，一天干一天，满工分10分，1.2，挣1.2。那么我呢，拿不到满分，拿个9分啊那些，大概是不到1毛钱一天，大概就那个样子。一个整个生产队，
一年下来的话呢，分钱分不到1000块，几百块钱，嗯啊，就那么多啊。但是我就发现呢，于是我快春节的时候，我发现很多那个时候糖果啊食品很少，那个有一个炒爆米花机的这个圆的黑黑的像炸弹一样，一摇一摇一碰，2分钱，有的时候5分，加糖精5分，不加糖精3分，2分，对，哎呦，我就算了一下，大概不到10分钟，碰5分，碰又是5分，那不是很赚钱吗？嗯，哎呦，那我就回去跟生产队长讲了，我说队长啊，我说你看看我们干一天活才8分钱。我干一天活8分，但是呢，人家十几分钟碰碰，就好多钱，就是8分钱了。对，那么我们是不是去买一台爆米花机，为生产队赚点钱了，增加点收入啊？嗯，那队长将信将疑，行吗？我就给他讲了，讲了他相信了。他哪来的钱呢？我们把生产队一个打草醇的机，草醇机卖了，大概凑了大概是，我记得是几十块钱嘛。就买了，买了以后呢，队长跟我一块组合，我挑个担子，前面装的是这个炮弹一样的这个爆米花机，后边装的是柴火炭啊那些啊，然后我挑个担子一甩一甩的啊，然后呢，我负责生火，拿风箱，这个放啊，对，队长呢，他负责就是摇爆米花机，我摇爆米花机，他负责放炮，一拿砰，影响很大，小孩全都跑过来了。对，我们小时候这个，我那个时候还比较小，就是有这样的这个放爆米花的人到我们村庄的时候，我就拿半斤米。或者是这个玉米，或者说是半斤玉米，对对，完了放到那个机器里摇，就像你说的，摇一会碰一下，回去就拿一大堆爆米花就可以吃啊。我觉得对这个，你那个时候就已经有了一个商业头脑。那个一年，据说为生产队赚了不少钱，对不对？赚了，我们算了一下，几个月时间，就是春节前和春节后。大概几个月时间赚了差不多将近1000块钱，或者1000多一点点。那个时候1000块钱呢，相当于我们整个生产队全年的这个要分的钱那么多。所以说我这一下的话，农民朋友对我就特别好。对啊，觉得我为生产队贡献了价值。对，就是说你要贡献价值，人家才对你好。所以说后边我在生产队做了好多的坏事，大家都原谅我了，觉得我很好。比方说我养猪，那么这个猪我没有饲料放出去，到处乱拱人家的地，吃人家的红薯，是人家原谅我了啊。我养的鸡我也没管它，我出去卖炒爆米花鸡的那个鸡天天跑出去抢人家的吃，没管它了。我生产队干活累了，一身很脏，那么我跑到井里面去洗澡，全村吃我的这个洗澡水，对，大家都会原谅我的。队长说，他说永好啊，他说你不应该在那儿去洗澡，那么我们全村都吃那个水，那么你这样是不对的。就喝你的洗澡水了。对对对，我说是的是的，我今后不这样做了。但是大家都原谅我了，为什么呢？因为我给大家赚钱了。对，就是说当你对为老百姓做出贡献的时候，说是为老百姓赢得了利益的时候，对，其实中国的老百姓都是挺宽容的。那当然，对，那个其实在这么多年的新希望的发展过程中间，40多年的发展过程中间，其实你一直在为老百姓做好事，对，或多或少就是支持了大量的可以说数不清的中国老百姓的这个发展。这个到现在为止养猪，你据说你还在通过你们的技术系统不仅仅是猪饲料，在帮助很多这个养猪户，在这个就是帮助他们科学化养猪，使他们能够有更好的收益，是吧？我们是82年正式创业的，第一次创业是79年底，那不行了，第二次82年，养鹌鹑、养鸡、做饲料，一直做到现在，所以现在呢，不管是中国全球，但是我们养这个饲料规模已经很大了。这饲料规模包括在全球好像已经有几10个国家有你们的饲料厂了。对，我们在整个东南亚、埃及、南非好多有几10家工厂，那么都做得不错，就是说我们的产品已走出国门，面向全球。因为你们到这个埃及还去做了饲料厂。对，但是埃及人民不养猪啊，那是做的什么饲料呢？他养鸡，鸡饲料，鱼，我们的鸡饲料、鸡饲料、鱼饲料，我们在埃及可能是最大的了。这那儿做鸡饲料、鱼饲料。做不做驴饲料？因为埃及驴子挺多的。我们还做牛饲料、马饲料、驴饲料、真的兔子饲料、鹌鹑饲料，啥饲料我们都做。除了现在能吃的也做了，对不对？现在宠物饲料、猫粮、猫饲料、狗饲料，我们也做。也做。
这个现在这个新的品牌下的好像人吃的很多东西也开始做了，因为我们牛奶啊，因为我们做产业链嘛，就说首先做饲料，然后呢养殖养猪鸡鱼鸭牛，然后呢加工食品加工啊的猪肉鸡肉鱼肉鸭肉加工，所以说我们每年呢要销售超过500万叫吨的这个肉蛋奶，是中国最大的肉蛋奶生产企业之一，所以说我们这几年呢这个生产的肉食品啊非常牛奶食品越多了，对我也吃过不少了。这个再回过来说，就是当初这个音响啊、就音响公司，就是本来想做这个音响的，这个四个兄弟创业没有创成，那后来是又遇到了一个什么样的机会，又继续开始做生意了？是养鹌鹑吗？也开始养鹌鹑，养鹌鹑。因为那个时候呢，就说你怎么能够，就是因为我觉得你的商业头脑是你四个兄弟，最好因为永行大哥其实也还不错，是吧？但是不管怎样吧，就是你是往往能从一件事情中间看到一个商机的，比如说你刚才说爆米花，你从人家砰一下能拿一分钱，你就看到了这个爆米花的商机，结果呢为全城人一年就赚了1000多块钱，那当时在七几年的时候绝对是超级巨款，对，是吧？那这个音响没有做成，但是呢又从人家的鹌鹑中间，就是当时其实你并没有养鹌鹑，你只是看到了这个在市场上一颗鹌鹑蛋能卖2毛钱，对对，你就发现这是一个超级商机，对对，当然后来还有包括猪饲料又是一个超级商机，是吧？你只是到这个深圳都是在正大公司门口转了一圈，你就发现这个了不起的市场，就你对这样的背后的大市场的敏感能力，你觉得是天生的呢，还是后天培养的呢，还是怎样的？因为我觉得一个人做生意呢，当然勤奋很重要，但是呢想法和这种思考是很重要的。对，就是我觉得商人或者说是企业家并不是人人都能够当的，是的，因为他需要有敏感性，对，是吧？就是那这种敏感性恰恰是常常是引领一个行业发展的最重要的这个思想。是，当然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做企业做成功的，是啊。那你认为就是说你的这种敏感性怎么来的？你为什么新希望做到今天做了40年了，依然如日中天，而且呢产业链发展的如此完整？当然也有失误，但是失误的地方其实并不大。到今天变成了全球最大的农牧业公司之一，这个你觉得这里面的最重要的几个要素是什么？可能有这几点吧。就说首先是大时代啊，因为国家改革开放了，有了这个机会，要没有这个格局你根本不可能嘛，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而这个时候呢刚好我们正年轻，我们可以做事儿，因为那个时候呢创业下海其实啥都可以做，那个时候啥都供不应求啊，只要你去做，只要有胆量，一般都能赚钱，啊，我们是那个时候开始干的，啊，就是由于城里面，也就是刚刚中国啊改革开放，而城里面很多事儿不让做嘛，做电子工厂不让做嘛，对，我们到农村去鼓励专业户嘛，从农村开始嘛，我们就开始去养鸡，啊，通过养鸡赚点钱，差点又受骗啊，后边我们又养鹌鹑，但鹌鹑跟养鸡差不多，那我们突然发现，这个鸡蛋那么大，鹌鹑蛋那么小，但是鹌鹑蛋2毛钱一个，鸡蛋才不到1毛一个，一个鸡蛋要换3个，一个鹌鹑蛋换2-3个鸡蛋，那个时候就这个价。有人说一个鹌鹑蛋的营养价值超过了3个鸡蛋，那个时候那个时候大家都这样认为，都这么认为，所以说我们就觉得，这个不管怎么样，它的能量啊、蛋白啊、它的繁殖率啊、它的成长性啊都很好。于是说，我们坚决去做，就开始养鹌鹑了，啊，养鹌鹑比养鸡好。来得更快，周期更短，繁殖更佳。我们养鹌鹑赚了一笔钱。确实，啊，由于养鹌鹑赚了一笔钱，我们就养鹌鹑、养鸡，我们就接触饲料。我们发现这个饲料里边大有文章可做。这个养殖的那个60-70%都是饲料，里面就是玉米啊、大豆啊、蛋白质啊、云啊，我们就研究，
就发现了很多叫蛋白质啊、氨基酸啊、各种的维生素啊，那些国内还没有，那个时候要进口，所以说我就能够到广东啊，到深圳那边去进货，进氨基酸、进维生素啊，是为了做鹌鹑的饲料 啊，对，就为了生产鹌鹑饲料，结果却发现那个地方居然有一个外国饲料公司，他卖那么多，而且全国都到那儿去拿，我们四川好多人去买，而且呢那么俏，要排队，要排十几天，我就去认真研究，哦，发现他们生产的是高档的全价的全营养价值的这个颗粒状的饲料，那么我们就决定坚决的要向他们学习，因为四川养猪全国最多，而四川那么那么远跑来拉，这个有人说豆腐都变成了肉价钱了啊，所以说我觉得我们在四川生产一定更好，于是乎我们就把鹌鹑全部淘汰了，开始转过来做饲料，像这种一干就干了现在三十多年了。对，你觉得像这种转型能力，因为你至少经历了5到6次比较巨大的转型，还有5到6次这种新的商业机会的这个发现，包括你在那个90年的时候就开始筹建民生银行，这个也是一个超级潜在性的东西，因为在此之前中国没有以民营企业为主的银行。对，那你觉得这种潜在能力你是天生的呢，还是经过某些观察，最后其实其他人也能学习？因为在我见过的人中间，其实这个更多的是这种学习的能力。这个学习呢并不是说你念了什么书，所以说你经常啊北大毕业，北大教师好了不起，哈佛的不得了，其实我觉得你是在骂我吗？啊，我不敢骂北大，在干嘛？北大是中国第一学府啊，但是我觉得因为我的大学比北大厉害，你知道吗？人民大学？不是，社会大学啊，我是中国社会大学的第一届学员，而我的照片还挂在中国社会大学，就是以前的电视大学的大专毕业生，那个时候我是通过电视来学习，获得正式的文凭的大专文凭。对，要说到今天为止在校生最多的是什么呢？中国社会大学，是可能是全球第一大，所以说我很骄傲，我是全球第一大的学生的大学的这个大学的叫做第一届，而且是他们的叫做佼佼者，因为我的照片挂在他们这个电大的还真的这个照、啊、那个墙上。中国的电大确实是超级有生命力，表明了中国的。所以说，从某种角度上讲，我感觉我们的社会大学不比北京大学差。对，就像你刚才说的，就是说，就是一个人会不会做生意，有没有前瞻性眼光，跟上什么大学其实没有必然的联系。对，那你觉得现在那么多人去上这个工商管理学院还有用啊？工商管理学院呢，他会把历史上的这些企业的案例经验来给你教一教，那么怎么样向他学。其实那是历史的，今天跟历史有个差距，时间不一样。而今天呢，很多新的科技、新的技术、新的管理、新的关系、社会关系大不一样。而在这个时候完全去学叫做商学院的东西不见得管用。不见得管用。所以说要说叫做商战中来学习可能更好。另外呢，就是说商学院总结的东西的它有一定的普遍性，有一定的规律性。但是今天呢，很多企业做的都完全按照统一的标准、统一的规律去做的话，往往不容易做好。我们要自己的这个独特性和创新性。对，因为任何一个企业的发展都有其独特的这个发展历程和独特的这个企业家的对于这个发展的这个布局和看法。所以他们说这个工商管理学院呢是培养管理者，没有办法培养企业家。你同意这句话吗？我觉得这句话有道理。不能说工商管理学院培养的就培养不出企业家。但是呢，更多的企业家不是通过工商管理那儿学了以后才成长起来的，而是在实践中间起来的。对，在实践中起来的。对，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你确实就是可以说是社会大学毕业的。对，因为你上的当时的你高考以后的大学是德阳什么技术学院是吧？对对，那么也就是说并不算是一个真正像就像你说的在北大受了4年或者8年这样的超级正规教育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
每一步都其实我觉得都是像我们这样所谓受了正规教育的人都想不出来的。那这种眼光你是怎么样养成的？刚才讲就是学习，第二实践。嗯，我比较好的是呢，就是说我比较善于学习，爱学习，所以说经常我到今天为止，我每年总是要拜访三五个这个企业家，去看。你怎么从来没来拜访过我呢？不值得学习。不是你的学问太大了，你是北大，我们是社会大学，不在一个层面上。行了，我知道了，行业不一样嘛。我们是搞农业、搞养猪的，你是搞教育的，这个东西学不来啊。你看，好，那个我问你一个问题啊，就说你的学习是你说去拜访这些企业，那这主要是跟你的领域相关的企业。那在中国的企业家中间，跟你的领域不那么相关的企业，你去拜访过吗？哎，很多啊。我觉得应该跳出我这个领域，去学习，去拜访，看看人家那些企业在想什么，在做什么，特别是科技型的企业。其实那么多年来，我拜访的这些企业，好多都做得非常好的了，比方说我的好多朋友。他们做企业都做得特别好，有做互联网的，有做这个智能制造的，有做这个新能源的，有做叫做农业食品的，对，还有做这个叫做教学等等的，我觉得去看看，虽然有些行业不一样，但是管理的叫做思维基本理念有的时候能够带动灵感，是一致的。那问你一个八卦问题啊，在中国的这么多的大企业家中间，除了你肯定很佩服自己，我不知道是不是很佩服自己，除了你佩服自己以外，你还佩服哪几个企业家？你觉得做真棒？我觉得这个俞敏洪俞老头还觉得还不错。他不错在哪里呢？就第一，这次教育的这个行业的这个压力特别大的时候呢，他没有被压倒。这个就是你说的转过来了，转到做直播。你看做直播，哎呦，那么多人，那么多人气，好像满血复活，这是我值得学习的。打心眼里说这次，谢谢。你说请我来，我马上来了。而已啊，我就马上来了。其实也是来向你学习的。对，这是我很佩服的。你千万别向我学，一学回去你新希望就根本就不知道怎么干了。还有呢，像我一个那个。这个叫做这个、一个好朋友啊，他这个做商业的哈，那个叫做北京的这个做那个叫什么呢？做商业零售的，现在搞个多点呐、文中上个礼拜的我这儿来过。你看呢？以前呢，我们工商联是个常委，那时候我是副主席，那个时候。海外归国，留学生博士，对也那么就也方方面面都相当不错，日有年轻，结果呢后边被误判了，关了好多年，对，但是出来以后呢，一样的这个没有。没有趴下去，没有躺平，对，一点都不怕，心态平和，心态很好，而且继续。革命继续战斗，对，我觉得也值得学习。那么大的困难，关了好多年了。是的，是的，那一般人就垮掉了，也不可能的。对，他仍然对事业有追求，对，一样不断的在学习，而且呢，他还对社会做一些公益的事。对，而且在里面还读了很多书啊。对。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觉得普通人，就是说从中国的企业家身上。就是说我们不说具体的企业家，从整体中国民营企业40年的发展，它确实也推动了中国经济的发展。那整体上你觉得这些企业家身上有什么特点，以及作为这个现在你想要以后也想创业的年轻人，他们从这些企业家身上能够学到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值得年轻人向企业家这个群体学习？我觉得还是一点一学习精神。就是说我们不管是做什么的，你有这个学习的精神，你有爱好，你有一个兴趣，我觉得非常重要。当你有这个兴趣，你又会去探索，你又会努力，或许就是一个新的格局。当机会来了就去把握。
我觉得，比方拿我来讲，我是做饲料的，后边又养猪养鸡，后边又做食品，是。但是我发觉现在不一样了，现在年轻人手机拿出来点一点，十分钟，饭菜都送上来了。是。那我就想啊，这个是不是是一个普遍现象呢？就我看见，我们北京的望京的写字楼全是这样的。整个北京的年轻人几乎都是这样的。成都我也去调研也是这样的，重庆这样，上海这样，全国都是这样的。而且我的老家新津县城，他也是点一点也送来了。对，甚至我在农村，我们的工厂离县城大概有十几里的偏僻的农村，点一点半个小时居然也送来了。还送来了。对，这是一种现象。但背后意味着什么呢？背后意味着这个叫做中央厨房体系的大发展。配送体系，全国有几百万上千万配送小哥。这背后叫做预制菜体系的需求。这背后冷链物流必须大发展，冷链物流体系必须跟上。再加上前面叫做调味品啊，预制菜啊，这个生产加工体系必须向适应。所以说我们就想啊，大概在七八年以前我就发现这样的这种格局了，这种规律了。我就说好，在冷链物流我们可不可以做呢？因为冷链物流我们讨论过好多次，我们生产牛奶，我们生产肉，总要买冷冻车，冷冻车一台40万50万，很贵的，所以说我经常都要批。一会儿说买多了，一会儿说又不够了。对，你还是批啊。对，我因为你觉得这大方向啊，就是方向。第二的话呢，又要建冷库，建冷库要好多钱呢、啊、有时候呢又空在那儿，对，很糟糕。它是一个成本中心，你必须要啊。是。那么我们一个企业是这样，全国那么多企业都有冷链，都有冷冻车，都有仓库，都装自己的，效率很不高。对。有没有可能我们更加社会化来做呢？对。于是呢，我就建议呢，把我们自己的叫做牛奶厂，我们的食品厂里面的冷链车和冷库全部剥离出来，成立一个公司，变成一个社会化公司啊，为自己服务，也为社会服务。啊，第三步，这是第一个决定。第二个决定呢，用新的技术，啊，用数字化的技术进行武装。我们很快就成立了，最早成立了一个100多200人的数字化的队伍，叫运力资，新希望运力资数字化队伍，就进行数字化的研究，用大数据啊，这是第二个。第三，用合伙制啊，用新的机制，集团我们自己的，我们占大股，然后呢，合伙人占一部分股份，然后社会去募集一些资金，通过这几条腿走路啊，今天看来绝对走对了。那当然啊，那么我们这样做以后，原来我每年自己大概有不到10亿的这个业务都是自己的，那么这几年每年翻，每年翻，每年翻，今年有可能做到200亿的规模啊。冷链物流做到200亿规模，有人说绝对的头部企业，那绝对。去年前年我们估值就是超过头部估值就超100亿，这已经独立上市公司了是吗？没有上市啊，我们是一个叫做独立的公司，叫新希望冷链物流公司。现在呢，好在好在什么呢？我们全国各地有40多50多家分支机构，全国布网布起来了。第二，我们的冷链物流这个大数据的体系非常完善了。那么第三，那么我们发觉自己去硬买车运建库，太重了，不合适。那么我们利用市场社会更好啊。所以说我们发现呢，全国有20多万辆冷链物流车，绝大多数都是个体户自己的，但他们自己找业务很麻烦，很麻烦啊。结果呢，我们就给他们说，我们参加我们这个体系吧，我来提供这个技术的支持，对啊，这个产品的支持，市场的支持啊。然后呢，我就去找到厂家，你就说全国那么多叫做生产这个预制菜的，这个生产餐饮的连锁店的，那么来我这儿来订货，来我这儿来运输，因为我是大企业吧。我的肉蛋奶本来就很多，他们很相信啊啊！最后呢，我们又跟市场找这个叫做冷库啊，把这市场闲置冷库结合起来，大概今年是第6年，那么我们每年都翻番，每年都翻番，这个翻番是什么呢？销售翻番，啊，规模翻番，每年翻番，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是用从产业的思维的角度，用科技的思维的角度，用合伙人的新的机制的角度来做，我不烧钱，我最多的时候一年亏损
不到2000万。嗯，但是这两年开始赚钱了啊，就说我不烧钱能够滚到现在一两百亿的规模，并且呢为这个叫做新型的餐饮体系的这个领域，这个细小的冷链物流领域做一定的贡献。现在国家大力的支持啊，国家政策支持。第二，市场有巨大的需求。第三，我们本来就做肉蛋奶的，我们本来就只有很多的需求。是。第四呢，我们这样做的话呢，让我们的冷链物流车这些车主啊特别高兴。嗯。他们，申请加入我们的体系，按照我们的要求，硬件做改造。嗯。智能化的设备跟上。嗯。啊，那么他们随时都能够，一出门按一下手机，就通知你到哪里去取货，哪里去送货。嗯，那就特别的方便，就免得自己去找货，就利用率，对，就说我们的这些司机啊，他们的收益能够提高20%甚至30%，所以说他们非常愿意啊。对，那么我就对他们有要求了，必须你的硬件要改造，你必须按照规则来啊。那么对于厂家呢，对于这些连锁餐饮企业呢，他们最大的担心是什么呢？是一保证供给，第二质量保证。那以前的话呢，分散他搞不清楚，不知道断没断链，断链了出了质量事故，他不得了。对，而跟我们签协议的话呢，绝对保证，我给他承诺，绝对不可能啊出问题。另外呢，他看得见，他在他那儿，我们有一个数字终端。那么你在你的厂里边，你看得见你的货在哪里了，在哪里车停了5分钟，为什么停，为什么亮红灯，在哪里到哪里了，车门开没开了，全都看得见。对，叫做人车货动态温度和安全全都在线，冷链车的滴滴打的差不多，对，类似的吧。所以说这就我们就显然就找到了新的成长啊点子，这就是创新。这其实也源于学习，因为我到这个滴滴去学习过，那个他们的创始人，他们的这些老板我都很熟，我也到好多企业去学习过，也看过京东，也看过顺丰，他们的做法也看过，我觉得他们很多经验值得我们借一借，所以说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创新，这就是学习，发现一新的机会。以前哪有冷链物流啊？中国基本上没有什么冷链物流的，对，没有，对，这样的话解决问题啊。以前我为我自己服务，但现在的95%都是为市场服务。我们自己只是一小不点。对，刚才说到了，就是说一个是透过现象看本质，就是说当一个企业家发现了某个现象以后，他看到的不是这个事情本身，就像看历史一样，你看一个历史的故事或者一个历史的事实，它这是表面上发生的事情，但表面发生事情背后的逻辑是什么在这个逻辑背后有没有企业家可以得到的一个机会，我觉得这是一个企业家的比较大的能力啊。就像你看到你本来是为自己准备冷藏车冷库，但是你突然发现了在这个为自己准备冷藏车和冷库，尽管方便了自己的企业和物品，但是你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零散的这样的一个活动，甚至给企业增加了很多成本和负担。对，但是当你把它放在一个全国乃至全球的冷链这样的一个就是业务来考虑的时候，它就变成了一个可以无限放大的这样一个机会。那这就是我觉得作为企业家和可能跟普通人不同的地方。普通人只是看到这个东西就是这个东西，而企业家可能看到这个东西，他能意识到后面有一个重大的变革或者是一个重大的商机，是吧？其实我觉得这跟是不是企业家也没有太大关系。嗯，这取决于你是不是爱学习，嗯，是不是能够有想法，就说不能说你企业做大了你就一定能够这样做，那当然不一定的。对对对，那这个是从企业家上学习的，一个是爱学习，也要有创新力，并且能透过现象看到背后的逻辑和这个诀窍吧，或者说是。那从企业家身上你觉得我们还能学到什么东西呢？从不同的企业家身上学不同的东西。嗯，有的互联网的企业啊，他们在用科技，用新技术，用数字化的能力，这方面值得我们学习。但有些企业是打不死的这个精神啊，比方说文中啊先生啊，是的，所以你身上也有这样的一种气质，都有打不死的这种感觉，打不死的这种这个小老头的感觉。我觉得这是不一样的。另外呢，另外今天创业跟以前不一样了，因为以前我们创业的时候，只要你有胆子，只要你认真去做，
一定成功、嗯、而今天呢还需要科技，嗯，还需要技术，嗯，还需要能力，所以今天你看看很多的科技型的企业家好多都是名牌大学毕业的，嗯啊，而且呢都是就是优秀的这个叫做学霸型，也就是今天的就是创业草根创业成功的可能性要比原来小很多，也不能这样讲，就是说现在、嗯、因为叫做优秀的学霸啊、或者是优秀大学毕业的这些人的话呢、嗯、他们对新科技新技术的掌握容易一些、嗯、或者他本来就学这个东西的，他们占先机、嗯、而这对科技型的创新是比较有用的、嗯、啊，这比较用的，但是呢创业是不是能成功，也到今天为止仍然给你的学历多高不完全一致的，是的是的、啊、你完全是文盲、嗯嗯啊，但现在几乎没有了。嗯，但是你学历并不高，像我这样只是大专生，嗯，仍然可以创业，仍然可以成功。嗯、只是说今天高学历创业成功的比例正在增长，因为它跟高科技对、就是跟世界的融合更加密切了，对，是吧？对，是的。对，那么也就是不管你有没有这个创业能力，或者有没有这种成为潜在的未来的优秀企业家的这样的一种潜质，对，那么。今天的这个学习能力和系统性学习的这样的一个经历其实也变得非常的重要了，对不对？ 对， 对，这个也从你的女儿身上也能印证出来，从刘畅身上是吧，因为她也是在国外经过了大学的系统训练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是可以这么说吗？对对对，嗯，好，那刚才我跟这个刘永豪先生呢，我们谈了就是从当今企业家身上能够学到什么呢，刘总说了几点，我觉得我也是深刻的认同，第一个呢，就是说，不是说跟你每天读书或者说得到一个高学位，完全成正相关，而是一个从现实中间、从社会上去学习，并且呢，去寻找在学习中间寻找这样的机会的能力。那第二种能力呢，这个是一种就是看到现象以后，你怎么样去抓住机遇的能力。比如说，像我们说的，就是说，同样一个人在吃一顿饭。有人吃顿顿饭就走了，但是呢像张勇他吃完了海底捞以后他就知道要弄出个海底捞出来，他吃完了这个火锅以后他就在想我这个火锅怎么样去做，那像刘永好呢，这个看到了一个鹌鹑蛋卖两毛钱，他不会说我要回家去弄两块钱买十个鹌鹑蛋，而想到了一个鹌鹑蛋两毛钱，如果自己养鹌鹑卖鹌鹑蛋的话能挣多少钱，就是背后是一个现象，甚至一个产业链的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这种能够看得更深远，看到未来机会的这个能力其实普通老百姓是能够学的，只要你稍微多动点脑子就能够学。所以呢第三个呢就是要有一种打不死的精神。对。这种打不死的精神，因为只要你想做事业，只要想做企业，就会遇到各种各样的艰难。就是你遇到过几乎不能翻身的艰难。刚才我们在讲的时候，无数的网友都在问说这个猪养猪亏了多少钱，亏了多少钱。其实这两年养猪的亏损对你来说也是绝对是一个重大的考验。对。那绝对是真金白银啊。你又不能把猪场这个关掉，你又不能把所有的猪这个全部给杀掉，你必须继续维持这个养猪，直到等待下一轮周期的来临。对。是吧，那像我这个教育领域遇到的困难，最后也是要有一种打不死的精神才能坚守下去。所以这个其实对普通人也是适用的，就因为普通人也能遇到日常生活中自己的困难，工作中的困难啊，家庭中间的困难啊，那你怎样有一种打不死的精神，甚至有人还说不光打不死还要不要脸的精神，是吧，要勇敢的厚着脸皮去寻找能够帮助自己复活的这样的资源。是。那么第四呢，就是刘永豪先生也说了，就是说之所以新希望到现在为止有一个良好的发展，实际上跟新希望的转型是有一个重大的关系，而中间转型的最重要的是两个思考，一个是高科技的思考，让高科技数字化进入了本来大家根本就想不到的这样的行业，你说养个猪为什么要数字化，为什么要高科技，但是据说现在你们的养猪场是就是比说见到刘永好的猪比见到刘永好要难很多，就因为整个猪都在数字化的这样的这个高科技的这个系统运营中间在成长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对于产业的系统化思维能力，就是说一般的人看到一个点就是一个点，但是这个企业家他有能力看到一个点是一个面，比如说刘永好先生刚才讲的这个新希望的这个冷链，
是吧？本来就是因为就买几台冷藏车，造一个冷库是为了自己的产品所用。但是一般的呢，他造了就造了，就这样自己用了，是吧？但是能想起来把全国的冷链给整合起来，现在变。那这也是一个就是说从点到面的这样的一个优秀的能力吧。好，所以我们讲了这个企业家，我们再回过来讲讲咱们继续讲创业啊。对，后来呢你从这个卖鹌鹑，最后居然就是在鹌鹑还非常火爆的时候发现，如果再这么卖下去，整个新津县每家家家户都养鹌鹑，你认为这个产业就必然会出问题，所以迅速的就还贴出了一张告示向全县人民说，大家再养鹌鹑可能有危险了，对，赶紧收摊。那这又是一个潜在性。关键是在这个过程中呢，你从做养鹌鹑做小型的鹌鹑的这个饲料，最后变成了就是马上开始研究这个猪饲料。后来呢就很快的就变成了这个叫新津希望猪饲料公司，是吧？对，饲料公司。那又一下子又变得这个火爆了。那么这个呢，当然你们兄弟四个在一起就是做了很多就是共同的这个发展和创造。但是呢到了一定的时候，我不知道几年，你们兄弟四个呢后来呢就开始分开了，就是个人做个人的了。而现在是非常友好的分手，从今天来看呢，这个分手是中国的一个典型的兄弟之间就是成功创业又连在一起最后又分手的这个案例。我想问几个问题。第一个，你们最初的那个猪饲料厂现在还是四个兄弟拥有，是不是？是，对，是还在兴旺的发展。对，但是这个猪饲料厂其实跟你们今天的新希望还有永行大哥所做的这个他的这个业务其实是完全分开的，是吧？是分开的，对，不同的，对，就是说四个兄弟轮流当董事长。对。对，那他现在每年还能有多少产值这样的一个？这是我们新津那个老厂，我们第一个是我们四个兄弟的，到今天仍然是四个兄弟的。嗯啊，现在呢是我三哥陈玉兴在管，就是今后的轮流来管嘛。是，最早的，效益也不错，也是规模比较大的，今天管的也可以。但是呢，我们在全国各地发展，在全球发展，规模就更大了。是，是，就是那。现在这个可以把它看作是不是一个兄弟这个连接的一个象征，一家人继续一起干事的一个象征，在经济上其实对四个兄弟贡献并不是那么的大了，是吧？是的，是的，已经没有一个兄弟是依靠这个东西来过日子的了，是吧？是是。但是呢，你们之所以要把它维持住，是一种超级象征。就说原来我们共同创业的时候，嗯，是以它为主的，嗯，我们还有个食品厂。大家得有股份，我由我来控股的。嗯，但到今天呢，这个一个食品厂，一个叫做饲料厂啊，还有我们的一个科研所，还在这儿。嗯，现在是我们几个兄弟的纽带，从来没有分过。嗯，所以说以前我们分，以前就那么多，我们这部分保留，只是在新的领域或者新的地方，我们新的发展是分开的。嗯，所以说完全分家也不完全对啊。对，这新的增量是分开的，也就是说存量当初市场纷纷扬扬的，你们四兄弟分家其实并没有分，因为老的存量还在那，而且到今天还在，还在。对，但是呢，就是因为据说当时永兴大哥找你，就是说觉得你们兄弟能量几个人能量太大了，放在一起干有点浪费，所以后来说是大家一起分开干。嗯，那现在这个像大哥退休了吗？还是说没退？大哥他是个科学性的人才，嗯，就他脑袋好大，而且他学的东西好多，嗯，那个我们很多科学的什么化学的数学的物理的，嗯，这很多东西嗯不懂都问他，嗯，他总是知道，他总是清楚，他也研究发明了好多东西，嗯，他现在做的变频器在全国呢，全球都还有一定的影响，嗯，他的这个叫做大规模的这个叫中央空调体系，现在在联合国很多地方都在卖，卖的也挺不错啊。他的人造宝石这些东西做的也挺不错，还在做，还在做，而且他主要是搞科研，嗯，还到今天仍然是他主导的搞科研。永行是二哥是吧？永兴是老二，老二，老二。永兴的话，他当然还在第一线的。对啊，这个尽管他的儿子呢，已经在参与了公司的管理，也做得相当不错。但是呢，重要的事儿还是我二哥在决策。他呢是管理，他雷厉风行，嗯，行，他管得好。对对对啊。第二，
他的这个学习能力非常强。我说我就是该爱学习啊，他可能比我还爱学习啊，这是第二，学管理、学技术、学专业。第三，他的这个叫做很多的产品产业，他拿了以后不是照搬一个图纸，就按这样的去做，不是的，他是看这样做对不对，该不该，应不该更合理，规模能不能扩得更大。结果在他手上，人家不赚钱的他赚钱了，人家不好的他做得更好，所以说他非常有竞争力。这是老三啊，老二，老三呢，他在农业农艺啊，我们搞了个花舞人间，做得不错。那个对，老三还过继过一大班是吧？对对对，一段时间。对对对对。那老三现在农业还在做，做农业，农艺，农业种花种草，农艺，他的花舞人间做得特别好。另外在农业，包括他的体系，这个更多的职业经理人参与到这个管理的养猪啊，做这个做食品啊，这些都做得是不错。另外呢，就做这个教育啊，那些也做得不错。对，那你们的妹妹现在在做什么啊？我妹妹的话呢，她原来是我们这个几个里边的，我们集团里面的会计啊，这个负责财务工作啊。现在的话年龄大了一些了，他这个也在关心公司的事儿，是半退休状态，对对对对对。哎，我想你们兄弟四个，这个实际上兄弟姐妹五个，为什么每一个都发展的那么好？那是因为你们兄弟四个天资聪明聪慧。就是确实智商比较高，因为我觉得尽管你没有上过大学，因为在那个时代确实也没有上大学的太多的机会，但是我觉得你的智商和你的这个情商还有你的决策力真的是非常非常高。那从你的三位哥哥身上我也能感觉到这种状态。那你觉得这是有某种，那如果说是家庭教育所带来的某种成果，那么小时候你们其实都很穷，因为父亲受到打压，当时是吧，家里连柴火都没有是吧，连鞋都没得穿。那父母给你们带来了什么样的影响？因为我知道其实你父母都算是某种意义上也算是知识分子。是啊，对，而且你母亲还上过黄埔军校，是这个是特别了不起，也就是说你就是黄埔军校的后代啊，在某种意义上 是吧。这个那讲讲你父母对你们这些兄弟们的影响呗。我觉得这影响非常大。我父亲呢，这个是一个叫做特别肯学习的，学习成绩很好的，而是一个特别努力勤奋的一个人。这第一。第二呢，他也特别追求真理。正因为这样，在抗日战争的时候啊，这个重庆作为一个叫做国民政府的一个首都吧，临时首都。而在那个地方呢，国共合作啊，在那个时候呢，他是学生。他参加抗日救亡运动，同时呢加入了地下党，中共地下党。那个时候追求真理了啊，对。但后边的话，种种原因又脱党了，然后后边又参加民主党派，建国以后呢，以民主党派的人士的身份呢加入了政府，那么后边呢，一直到文化大革命，官越做越小，最后呢。走的时候呢，是我们新津县农业局的副局长是这样的职务。就本来你父亲有机会变成中国的顶级这个高层管理干部之一的，实际上这个没想过啊。就是说，就他的这种不屈不挠的精神，他那个学习的精神，他那个追求真理的精神，他那个勤奋的精神，对我们非常有帮助。我记得他被打成叛徒、特务、走资派的时候，关牛棚。我经常去看他，在那个牛棚里边，这个他让我带去的书，他在看什么呢？他在看叫做英文，啊，他在还在看数理化。那个时候书并不多啊，而且呢，教我们怎么样去理解。所以他即使是被关在牛棚里，他依然在学习，大一的学习。我觉得。或许是他的兴趣爱好，或许他想给我们做一个榜样和表率啊！我去看他的时候好惨呐、啊，这个在牛棚里边，这个晚上蚊子很多，夏天那个蚊帐的话又那么破那么烂。第一件事儿上床，我有时候在那儿睡，第一件事儿就是打蚊子，打蚊子。打蚊子，周边都是草，又怕烧了。对啊，又没有电筒。对，插根火柴，看到那儿，砰，手上全都是红的。对，是、我小时候也干过这活儿、就是这样。第二天早上一看，这个很一个个吃满大肚子的这个蚊子，都还有好多个。是，
是，就那个时候在那么困难的情况下坚持下来了，嗯啊，而且还要学习，还教我们怎么样去不要气馁，坚持学习啊。那你们的妈妈对你们的影响主要体现在哪些方面？我妈妈呢，最大的是她对人好，嗯，她很慈善，嗯，她特别会做叫做周边邻居啊，上上下下的关系啊那些。我特别感动的是什么呢？我们创业的时候，我们每年都会给母亲分点钱，嗯，啊，她也不怎么用，对，我们想她一定存在那儿的呢，对，结果她走了以后呢，发现几乎没有什么，嗯。哎，我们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没有呢？嗯，后边我们看到一本本子，嗯，本子他的笔记，我们翻过来看，我以前没给我们看的。他说哪年哪月哪日给哪个员工的家属家里面什么原因给他看病的钱3000块，什么时候5000块，什么时候哪个这个邻居有什么困难给他补助了多少。嗯，全都就是老太太也没告诉你们，没告诉，但是在背后一直在做善事，对，一直做好多善事，员工、家属、周边的邻居、亲属，哎，这点我非常感动。在某种意义上是完整的积善之家，可以说是，对，是吧？对，就这种善良，是不是也完全影响到了你们的人格成长？因为我发现你对周围的人就特别的好。是，我觉得这点呢，就做善事，比方说我们94年的时候。我联合10位民营企业家发起光彩扶贫事业，嗯，啊，这也是作为民营企业扶贫的重要形式了。这个实际上也有点受你母亲的启发，啊，是不是，啊？也受到母亲的这种乐善好施。30年帮助，作为光彩事业的倡导者、发起人，而我自己在光彩扶贫事业里边呢，也投资了。超过了50个亿，那么也得到了国家的扶贫特别奉献奖，这是我很高兴的。嗯，那个他们说这声音老有断的，或者说是声音太小的，你们那个啊，再看一看啊，嗯，对，嗯嗯，好，那个那总结起来啊，因为这是你父亲母亲，你用，比如说你认为你父母在你们兄弟身上。的三个最大的烙印是什么？就是说给你们带来的三个最大的影响，比如说你们的个性啊，是比如说这个慈善啊，就是说在你们兄弟身上刻下了成长的烙印。可能大概这样的吧。一，学习精神，从父亲身上，第二，善待别人，善待别人，对，啊，这是从母亲身上来的，对，嗯。第三个，要学会隐忍，在困难的时候。就是说，我们要会隐忍，所以说以前写了一本书啊，叫做《长风》，就写的是隐忍，也就是说，你父母在那段最艰苦的时间，其实一直以一种乐观的精神，对，在继续带着你们兄弟几个继续生活，对，并且不抱怨，隐忍着，等到好时代的来临，对，是吧？对，那这个真的是很重要啊！就是我也想对我们的网友说一下，就因为我们现在很多人在这，其实都是父母。那今天的孩子的生存状态呢，比当初我们要好很多。对，但是呢，往往父母抓不住要点，比如说他们的学课堂上的那种老师布置的家庭作业，剩下的别的是什么是不用管，而且呢，在交往的时候呢，常常还会不小心教孩子这种就是投机取巧、斤斤计较，或者是占便宜的这样的一些东西。那这种教育实际上对孩子的成长来说，表面上得了一点好处，但对孩子长久的成长、孩子一生的成功是有着重大的这个伤害的。因为当一个人走向社会的时候，这个社会欢迎的人往往就是比如说刚才说的，就是能善待别人的人，就是乐于帮助别人、喜欢帮助别人的人。那同时呢，就是遇到困难啊、遇到这个艰苦啊，不是说马上就会爆发出来，这个或者说是有仇必报，而是说等待很好的时机，让自己的这个苦难转化为机会的这样一种，就隐忍精神。那另外一个就是学习精神，这个学习精神不仅仅是指把课本学好，而是指完整的，就是对于世界的好奇的东西的一种追求，一种寻找机会的这样的一种学习能力。可能这个是父母能够传承给子女的最重要的。而且你们兄弟几个身上，尽管你们兄弟几个个性也有不同，但是这三点上好像是基本上一致的，基本上都是比较一致的，差不多是吧？对对，那你觉得就是说，
你们后来四个兄弟在保留原有这个产业的前提之下，个人又去开发了自己的各自的新的产业。你认为从今天回过来看的话，你认为这个四个兄弟的这个各自去干自己的产业这件事情，算不算是当初的一个巨大决定，并且呢是一个很成功的决定？我觉得现在看起来总体是好的。这个因为我们四个人呢都比较有能力，都比较有个性。那么这种把它分开以后啊，可能按照各自的想法去，就阻力会小。而且呢这个四个人在不同的领域有发展，现在看起来总体发展都相当的不错。实际上证明这样也是好的。我觉得是不错的。就关于这些啊，刚才你问到这些，就是说我们的创业啊，我们的发展啊，我们的创新啊，我们的分家呀，几个兄弟之间的关系呀，以及各个兄弟做得怎么样啊，以及我们怎么样学习啊，怎么样克服困难啊，这些确实有好多的人都在问我。那么为此的话呢，就是说在秦朔老师的支持下帮助下呢，就专门写一本书，叫做这个叫做换心。叫做换心。换心是什么呢？我们老了嘛，干了四十多年了嘛。这个老企业大企业就容易患大企业病。怎么样减少大企业的病的影响？怎么样不要叫做企业有生机，有活力，有创新精神。那么必须换心。怎么样换心呢？这本书就讲到了大概这四十年来我们所想所思所做和我们的这些考量。这本书讲的是比较多，所以说这是刚刚出版的啊。所以说今天呢我把这本书也是看看送给大家。买大家可以买啊。那个刚好这个中间要插一下对这本书的介绍。我呢在2020年的时候，就当时做一个叫逐渐的节目的时候，就采访个刘永浩老兄。当时我们聊了差不多是一天半的时间，是在整个的发展，而且去最初起步的那个新希望，当时不叫新希望，叫希望试疗场，是吧？对，还到现场去看。真的能感觉到创业的筚路蓝缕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啊。那么当时也有各种各样的就是关于新希望的报道啊故事啊。那这一次呢，就是新希望是刚刚在四月份，是吧？开了40周年，成立40周年的北京的这个一个都不能说大会吧，就是一个座谈会。座谈会。对。本来我也应该是去参加的，但是后来没有去参加。那么后来呢，这个刘永浩老兄呢就把这本书啊送给了我。对。他专门写了敏宏兄弟啊。就是送我的时间3月17号，那么拿到以后呢，就回来认真的又读了一下这个书。其实当时在读这本书之前呢，我已经因为3年前采访过刘永浩，所以呢对刘家兄弟的这种发展、新希望的发展和转型，甚至包括就是后来刘总的女儿刘畅的这个接班的过程，就是已经比较的熟悉了，也让我很感悟、很感受。那么这本书呢，我觉得值得所有做现在正在做生意的人，或者说想要创业的人，真的值得一读。因为这本书呢有两条主线，第一条是时代的主线，怎么样从过去那个时代慢慢的走到了今天这个时代，改革开放从封闭到这个民营企业家连做一个音响都要被认为是资本主义，是吧？民营企业到今天，我们民营企业，中国民营企业就变成了中国经济发展的有生力量。到今年的这个我们也都知道，两会以后这个领导反复的到各个企业去考察，是吧？来支持民营企业的发展。那么这本书中间，在这个时代的背景下的一个企业的发展和变迁，怎么样跟上高科技的发展，怎么样跟上转型，怎么样融入国际的这个全球化轨道那么在这本书中间交代的非常清楚。那第二条主线呢，就是一个时代中间的人和这个人所创造的企业的发展主线。我们从这本书中间可以看到，就是刘永好先生的一路的成长历程，
是吧？几乎是从上山下乡的时候开始写起，艰苦的生活，对自己的锻炼，兄弟几个在一起共同创业的这个艰苦，那么以及到后来这个新希望一路发展中间的这种兼并啊、合作啊、科技的发展啊、等等资本的力量啊，那也讲述了就是说，刘永好先生如何能够又开创很多新的领域，比如说今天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民生银行，其实就是刘永好先生倡导下成立的。就怎么样，就是一个人他能够有各种各样的能够产生新的想法、新的创意，并且呢努力的落地。我们可以在整本书念读到刘永好先生他的个性是什么，他的品德是什么，那么他做事的风格又是什么，他的个性品德和做事的风格又如何对于新希望的发展带来影响。刚才很多网友都在关心新希望现在养猪亏多少钱的问题，那如果把时间放长来看，刘永好先生他不认为这是一种亏损，他实际上是一个周期的等待和周期的利用的问题。所以总而言之，就是大家值得，非常值得读这样一本书。只要是你还想做事情，这本书字里行间就能给你很多很多的这个感悟和体会。所以我在这儿呢认真的推荐一下这本书。另外呢，我想在这儿也要做个广告，因为这我们人很多，晚上8点钟开始，刘永好先生还要到东方甄选平台去，不光是要讲述这本书，讲他个人的成长经历，还要卖新希望及旗下的这个各个子品牌所做出来的优秀的农产品。同时呢，刘永好先生也希望最后这个学学怎么样做直播，是吧？我不知道今天这个直播你是做了多少次了，原来有没有做过啊？嗯，这个我们今天这个直播已经是500多万人过去了啊，这个非常多的人在围观我们，我们通常都叫做围观啊。那么所以而且呢，这个今天晚上呢，除了刘永好先生以外，刘永好先生的女儿就是新希望的接班人，今天的刘畅女士也会到东方甄选平台来谈一谈她做新希望接班的这样的一个体会。那下面呢，我就这个问题呢，我要先问永好兄几句，因为我们今天时间关系呢，再过个差不多10分钟，我们就该结束了，要为后面这个到东方甄选去做准备。就是我想问一下，就是说，另外我看刚才屏幕上在说。刚才我说的是我送你一本哈，对，可能大家有些理解是送，对对对，是不是可以我们根据这个可能送100本吧，怎么样，根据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样，到要送的话到东方甄选平台去送，欢迎大家这个晚上到东方甄选平台去因为我这后面我这个个人平台后面没有服务体系，你送了以后我还真不知道怎么寄给他们不是说给大家送一本，是他要送一本给我这个大家在这个上面呢，就是大家可以买啊，如果这个需要想要看看有没有运气，晚上这个100本能不能抽到，欢迎大家这个晚上到这个东方甄选平台，永好兄已经说了，在东方甄选平台我们给大家抽100本作为福利，好吧？好，那我们再最后一个问题啊，因为今天我们这个时间确实有点紧张啊，再说一下，这个本节目是由 OPPO 手机提供赞助，我们在这儿直播。充满活力，其实都会老去的。企业不管我们多么的执掌的多么的好，我们也是要交给其他人慢慢的去经营的。那你在这方面呢，已经给很多的企业家做了一个榜样，那么选择了这个女儿刘畅呢作为接班人，而且呢现在已经差不多有了差不多10年了，是吧？对，接近10年了。那现在刘畅呢也是在就是可以说在他接班以后，新希望从破千亿的一个难关，最后现在到了2-3千亿的这样的一个规模，也就是说整体来说接班还是比较顺利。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说今天的新希望的重大的决策有多少是刘畅独立做出来的，有多少实际上是你想到了这个重大决策告诉刘畅说我们来这么做吧，刘畅说好爸爸我们就这么做了，他的这是在整个公司运营发展的这个大方向上，他到底有多少决策权。我们集团的这个农业和食品啊，主要是新希望六合，他是董事长，而他担任董事长呢已经超过10年了，所以说在新希望六合的重大的决策决定主要是他
在领导董事会成员和管理班子定下来的啊。那么对有些比较复杂或者觉得他应该告诉我的或者听听我意见的，他有时候私下悄悄会听听我的意见，但是一般的情况基本上都是他决策的啊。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刘畅还是我们新希望叫做投资集团的董事长，新希望投资，就是说刚才我们讲有些比较创新的，像我们的一些这个川娃子，等会儿要讲的川娃子食品啦，像我们的冷链物流啊，像我们这个都在六合上面是吗？不是，这些是在创新体系下，创新集团是他负责的啊，创新也是他负责，创新他是创新集团的董事长创新集团董事长，就是说他既是新希望六合最大的农业食品的董事长。又是我们创新集团董事长，而且创新集团呢，在机制的设置，在新的赛道的选择，在人才的培养，在这个产业的发展，在科技的这个赋能这方面做很多尝试，而这些尝试呢，基本上是他在领头在做的。比方说，我们投资了好多家机器人公司啊，机器人公司怎么样在农业领域用？叫机器人来这个除粪呐，机器人来这个检测呀，机器人来这个养猪养鸡和肉食品加工领域的使用啊，机器人的切菜呀，像这些啊，像这些呢，专门有公司都是他在负责的啊。所以说他在这些创新变革这个问题上的话呢，他有很多想法，而且这方面呢，我是不如他的，因为第一，他可能更年轻一些，学的这一方面的东西都很多。第二，他的朋友啊，这些科技型的企业的朋友特别多，他们一块交流沟通的比较多。有时候呢，他们交流沟通的时候把我请去，我以家长的代表的身份来参加的。一块他们出去旅游啊、玩啊那些，我也跟着去啊。所以说，某种角度，他也在这个引导我，或者是帮助我，我也增加了这样的学习机会。所以说，这就叫互相的帮助、互相的学习。以前我带他多。今天的话，我带他，他更要带我啊、哦！你觉得有这种感觉？对，因为毕竟我年龄大了嘛。那你感觉到你现在真的是某种意义上退居二线了？其实你还是在利用另外一种方式，还是在一线。可以这样讲，在营运生产的一线，我基本上退下来了。但是呢，在一些战略，在一些考量，在一些学习，在一些创新的问题上，我还是学生，还在学习。就是说，既是学生，又是个退休的这个这个人士，作为学习者是不矛盾的。对的，不矛盾的，因为你退休下来了，才更有时间去学习。那么有学习，你就可以学创新的东西。学创新东西，或者又可以对集团的一些重要的问题呢，我还可以发表一些意见。那么我觉得这几者的结合吧。对，问你一个比较八卦的问题啊，你还有一个儿子在上大学，对，大学还没毕业，对。那未来你打算让他回到新希望来工作呢，还是说是没有这个打算，还是说是让孩子自己选择？我一直说，究竟做什么？回公司或者你自己干都可以，你自己定。但是我现在明显感觉他是蛮上心的，他学工商管理，同时他也学习生物科技，同时他也在学一些这个叫智能化、智能制造和这些事儿。我看他对公司还是有一定的兴趣的，有兴趣的。但呢，他我比较尊重他，比较少的。念高中的时候，他就给我说他要做些什么什么事儿，我又觉得这对他有锻炼，对他有帮助，应该支持他，我支持他了。结果有的赚钱了，有的亏损了。我特别高兴的是，他告诉我，他说在北京嘛，他在这个国际学校念书，他喜欢。这个穿那个时尚的鞋，他说很多限量版的鞋，他说这个生意，我儿子也是，他做这个生意很好，他认识一个人呢，就在这个什么地方啊，他在那儿拿过好多双鞋，都赚钱了。他说他需要增加资金，希望我投资他。他说我准备投资他。我说投多少钱？他说我过年前我凑了25,000。他说我准备全部投进去。我说会不会赚钱？他说肯定会。我说为什么肯定会呢？他说我看过他一年他每个月能够有20%到25%的回报，每月。
2%。我说那不是一年就200-300的回报了？他说是的。我说这个可能吗？他说可能。我已经看到他半年了，就是这样的。他说他决定投。我想了，每年2-3%的这个回报。做这个鞋这个生意那么小，我想失败的可能性最大，一定是不可持续的。但是我并没告诉他，我说你既然你愿意，你试一试吧，让他试你尝一尝，培养他的商业能力。结果呢，他25,000全部投进去了。嗯，第一个月很高兴，20%拿到了，没有20%啊，就拿到了回来了。嗯，第二个月他特别关心，第二个月说，哎呀，赚的少一些了，回来10%。嗯啊。到第三个月说，哎呦，这生意受些影响，可能要等一等，等到4个月、5个月全都没了，最后这个公司不知道哪去了，人也不知道哪去了，人跑了啊，人跑了，就说他很气，他说怎么会是这个样呢？那么明明说好的每个月25%的回报，我说你每个月25%的回报本来就不靠谱，而且我觉得我特别高兴，他亏了2.5万，但是今后有可能少亏2.5亿，小成本大经营。对对对，小成本大经营，我觉得这个失败的案例太重要了。对啊，对于年轻人的话呢，一定要有这样的经历。嗯，你没有尝试过，他怎么知道会失败呢？嗯，我觉得这个事儿对他太有帮助，但他也做过很多成功的尝试。嗯，最后一个问题也是特别八卦的问题。嗯，万一你的儿子回来接班？刘畅又那么成熟了，最后儿子接班干业务也成功了，那么等于说这个公司就有了两个接班人，一个刘畅，一个天天，是吧？儿子女儿，那最后你怎么办呢？把新希望一分为二，一人干一半，还是说是让他们姐弟俩一个当董事长，一个当副董事长？因为你们原来四个兄弟干着干着就分成了四个大公司，当然干得特别成功。那未来如果出现这样的情况，你会用一种什么态度来对待？我们四个兄弟分家的时候，到今天为止，我们原来的一部分还是四个兄弟的，没变。是的，原有的存量没变，只是在增量的问题上发展，各自发展。至于说刘畅和天天今后怎么样做的话呢？因为时代不一样的，他们更年轻，他们更有想法，而且他们姐弟关系特别好，自己商量着解决，他们会商量着解决，这是第二，就不用你操心了，是吧？第三呢，你就在他们商量着解决，会打架的，还是会合作？第三呢，那么我当然我希望他们能够。都好，而且呢，社会在进步嘛，而且呢，我儿子的性格特别好。那么，刘畅的话呢，毕竟他们年龄不一样嘛，考量问题也不一样。我相信他们会处理的特别好。那么，我需要的时候我也做一些帮助。对自己孩子有信心。对，我觉得孩子能收到的最积极的信息就是父母对自己有信心。对对。刚才好多网友说了，这个世界500强企业谁不想借啊？人家做到500强真的不容易啊！我这辈子基本上没啥希望了。这个我只要做到世界50,000强，我觉得就很牛逼了。太棒了！这个再宣传一下，这个大家给大家问两个问题的机会啊，就是你等会看他们有。打出来问题，你看上哪个问题你就回答。嗯，那我在这再进一步宣传一下换新这本书，是新希望和刘永好先生的这个传记，写得非常的真切，关键是这个对企业的转型和转型的这个机制，以及一个人成长和成长的机制写得比较的透。那么是在秦朔老师的这个策划下面，是吧？这个写的一本非常完整的这样的一本传记，语言也比较生动。是逻辑思路也非常清晰，就是可读性非常强。凡是做企业的，或者说是想要做企业的、想要创业的人，认真的读一读，读一读是非常重要的。这个一本可以说是一本参考书，不仅仅是一本传记，因为从中间你能读到一个企业家的成长的心路历程，一个企业成长的就是各种路径。那么也许对你做事业成功是有一定的帮助的。所以。大家如果愿意的话买一下这本书回去读一读。好，下面看看这个。我补充一点因为这本书呢已经出来差不多一个月了，市场也有一定的这个销售了这个我没想到现在这个读这本书的人除了企业家，除了创业者，那创业者当然喜欢读了。是。那么有一批大概十几岁的小孩也喜欢读，特别喜欢读。那天我一个朋友他说他的孙子我买回去以后他带回去以后他在看他看得津津有味。我说为什么要当故事来看？为什么当故事来看呢？他说你看这一代人呢以前吃不饱饭。
以前鞋都没穿的，以前的生活状态怎么样？他说完全不懂，不知道，看到很有意思。对对对，他们年这个十几岁的小孩喜欢看，而且呢，这些父母啊也特别希望呢，把这本书教他们的子女的看。嗯，十几岁、二十几岁来看，二十几岁更像创业，十几岁呢当故事来看，对社会的认识、对周边的认识、对历史的认识，有这样的观点，我没想到会有这样的感觉。也就是说，去从读这个新希望和刘永好的故事中间去了解过去一段历史，这个让我想起了这个前天莫言老师在我这访谈，因为他的小说中间写有过不少的描述，就是人吃不饱被饿死，对啊、这样的这个经历，以至于有网友说，中国人民怎么会吃不饱呢？对这个历史的一个不了解，是就是中国人民吃不饱的时候饿死过很多人的这个时代，今天尽管我们已经见不到了，这就是我们祖国发展的这个美好的这个结果，但是呢在过去的这段历史其实是不应该忘记的。是对，嗯，好，下面我看看那个我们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啊，这个没有问题我们就下播了。在创业过程中什么是最重要的？你要回答这个问题吗？决心，嗯，你必须要创业，必须有最大的决心，就纵身一跃。对啊，而且呢，嗯，当遇到困难的时候，甚至可能失败的时候，遇到挫折的时候，嗯，的这种坚守，嗯，和这种叫做调整，嗯，啊，叫做必须坚守，但是呢，这个坚守不是一根筋，嗯，非要这样做，而且我们发现。在过程中有些什么困难，有些问题，我适度的做一些调整，但是我还得坚持，嗯，很重要。对，坚守和适度的调整，也就是说两个，就是说一个呢，就是说你如果创业的话，不要给自己留后路，对，就是纵身一跃。如果第一个创业没成功，你就要去做第二个创业，就像你做了好几个创业是一样的概念。第二个呢，就是说你一旦发现这个地方是有机会，尽管艰难，还是要坚守。就像当初你那个鹌鹑，这个孵了小鸡卖不出去，全家都破产了，但是兄弟几个继续去坚守一样。这是一个非常好。那还有一个说你会举债创业吗？其实你是举过债的，对不对？而且举债差一点就破产了。但是我的建议是，就是如果能找到这个投资者是最好的，因为这样的话即使创业失败了，不至于给自己带来太沉重的负担。 对，那如果举债呢，你必须举债，就是最后你计算创业失败了自己的后面的这个一段时间能够把这个债务还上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之内，不能把自己陷落到这个绝境中间去。好，这个还有一个问题也比较敏感，怎样处理好政商关系？因为你是处理政商关系处理的极好的一个典型代表。我觉得在这个问题上的话，首先一个心态，嗯，什么心态呢？我对自己这样想的，也是这样要求的，对我们的干部、对我们的员工、对我们家人也是这样讲的。嗯，我们生活这个时代，首先我们要感恩这个时代，嗯，因为没有这个时代，比方说我父亲，他生活在那个时代，他参加了抗日救亡运动，嗯，加入了地下党，是后边又被打成叛徒、特务、走资派，嗯，后面又平反了，对，非常的曲折，对，当然呢，他比我还努力，还比我该更拼，学习成绩也很好，嗯，但是呢，他的成就。现在看起来有人说不如我，嗯，因为我毕竟做了一个世界500强的企业，他那个时代也不可能，他只是做一个叫做一个县的叫做局长，副局长，农业局副局长，嗯，这个不能比，但是至少，嗯啊，有很多人认为啊，就说时代不同了，嗯，那么考虑问题就不一样，对，那么我们感恩这个大时代，对啊，这个时代是从。经济发展了，人们生活水准提升了，大家积极性调动起了，这个感恩时代。第二，感恩我们的，叫做员工和我们身边人，嗯，感恩自己的亲属，嗯，父母，嗯，啊，你亲儿女，嗯，身边的人，嗯，和员工，嗯，啊这个另外还要感恩我们的社会的方方面面和我们的客户。所以说我经常讲叫感恩之心离财富最近，所以说我们要做创业的话，也必须要感恩之心，我觉得这非常重要。也就是说，如果从政商关角度来说，就是应该是，就是说今天的我们就是应该光明正大的做生意，按照真正的这个商业市场的市场规律去做生意，正常的这个政商关系做生意，就是
因为今天这个时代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对，如果说过去开始创业的时候，政府还有很多的这个就是不规范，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市场经济还没开始，而今天我们的中国已经市场经济在某种意义上比较成熟了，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系也建立起来了，所以在这个时候，其实如其去搞政商关系，不如对这个产业的发展方向以及高科技的发展方向做更加深度的研究。管好自己的团队，一起共同去创造新的财富，对对不对？对，我非常赞成这样的观点。确实的话呢，我们没有必要特别去搞政商关系。但是呢，我只要把我的企业做好了，我们解决就业，我们增加税收，我们为社会做贡献，我们也做应该做的，叫做一些社会事业，包括一些扶贫事业，是这些。当你这样做的时候，通常会得到认同，而这认同是市场的认同，老百姓的认同，我们这个叫做政府。对，刚才有朋友说没有读书天赋怎么办？没有读书天赋，肯定就有做生意的天赋，因为很多做生意的人是不太喜欢读书的，所以呢，当然刘永华还是很喜欢读书的。这个，但是我估计他不读文学书籍，我读的比较少，文学书读的比较少。像我们这样读文学书籍的，这个做生意就做不大啊。所以，孩子如果真不喜欢读书，不要强迫读书，你可以引导，但是孩子不喜欢读书没关系，去看看孩子身上有没有其他的天赋，比如说做生意的天赋是吧？某个专业技能的天赋，把孩子的天赋发挥出来，只要他能当做一碗饭吃，我觉得这就是给孩子最幸福的生活。你非要让他读书，结果呢，读到最后这个孩子被强迫读书，读的对书反而更加的厌恶，而且呢，人生的乐趣也没了，反而是更加不好。好，那么由于时间关系呢，这个我回答两个问题以后呢，我们就不回答了。今天晚上八点整，东方甄选，刘永豪老师还有是他的女儿刘畅都会出现在我们东方甄选的平台上，一方面继续来谈他们这个企业的发展，新希望的发展。另外呢，新希望是做农业的，东方甄选是卖农产品的，所以我们有很多很多东西要向刘永豪和新希望这个学习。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晚上呢，我们还会推荐一些新希望集团及下属品牌所出的优质的农产品，大家一起来这个品尝，或者是欢迎大家来购买。当然最值得购买的还是这本书，因为精神粮食永远比这个粮食的粮食要更加的珍贵，尽管两者都必不可少，但是精神粮食让人能够更快的成长。所以换心这本书是一本有着丰富的精神食粮，并且呢能够指导我们如何做事，如何做人的一本书，所以值得你购买。当然你现在不购买，等会到东方甄选也是可以购买的。由于时间关系，我们还要去吃点饭，还要再到东方甄选，所以呢我这儿的直播呢就到此为止，感谢600多万我们的粉丝的这个路过和这个认真的这个对我们的陪伴。那么我再次说一下，本节目呢是由 OPPO 手机提供冠名播出，谢谢大家对于 OPPO 的关注，也谢谢大家对于老于闲话这个自远见者这个节目的关注。各位朋友，再见，跟大家说一下再见。很高兴呢，通过这个老于闲话这档节目呢，跟大家一块交流沟通，从中呢也学了很多东西。今天到新东方来，确实看了以后，看了你们办公室，你们办公室跟我们办公室不一样啊，你们办公室的这个小朋友特别多，并且呢，办公桌上摆了很多的人头啊，这个动画啊，很多东西，我觉得更有生活味儿。就说可能你们的这个北大毕业的这个员工更多吧。我允许所有的员工展示自己的个性，即使是不靠谱，我也容忍啊，只要他们把活干好就行。非常好啊，谢谢，那谢谢永豪大哥，谢谢。对，那各位朋友再见，再见，再见。本节目由不分昼夜，无论远近。OPPO Find X6 系列独家冠名播出。